好，我们来看这个机器无铃声。无铃声这个机器，净水机简单了，这个又简单了。就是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些芯片在哪里才能往下修啊！芯片要是不知道在哪里，就没得搞了。我还说简单，但是这里不知道是进了水还是洗过了啊？怎么会有黄黄的这什么东西啊？又有点像焊油，但又不像。然后音频这里又没有腐蚀。我怎么就看到一个呢？它应该有2个。先断定啊，然后我刚才在对一些什么东西，应该没几个人能分析得出来啊。我推的是2个听筒的那个接触点，然后我现在要测这听筒是不是到达这里。如果听筒不到达这里，那这个就是尾插上喇叭的音频，我们就可以修这里啊。绿色的肯定是它的保护电感。好了，这个肯定是管铃声的，就是它了。先加焊一下，因为很多华为听筒的也有这种啊，但是它虽然听筒很小，但是它也带铃声。好，然后它的中层是低温的，但是它的芯片是高温的，所以吹的时间比较久。这是刚才的第3段。然后这个机器的通病也很多啊，像这种进水的不触摸的，然后 1.8 的 3.0 的供电动不动就没有，而且是双层的，它是供电是在那个双层板上面的。然后呢，如果大家要修这个不触摸的话，就是不要去修那个板，然后我们群里有教飞线的，然后直接去飞线就好了。像现在开始，如果预约我们那个8月20号的，然后现在有优惠10%，学会有优惠10%，然后还有神秘大礼包。然后呢，要咨询呢，等一下加一下。然后只有前30名啊才能参加这个活动。然后神秘大礼包都是每一个就是追求技术的人都需要的东西，可以加我们的那个主页微信咨询一下啊。好，我们放边上等，开始下一个机器吧。2系无灯，那这个应该就是 Mate 20了。如果能提到无灯的话，看到这个机器有点不开心啊，有点不开心。这个上家用的是用蓝油的，基本上很难看到，我有看到用黄油的，这个蓝油的非常少。然后它这个短的有点尴尬啊，保护电感不应该这么走线的，是不是？为什么说保护电感不应该这么走线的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还短到这个区域啊，这个先跟它戳开。这个通路上的电容也，哎呦，这弄得有点。这个密码多少？我先看一下这个声音的有没有解决啊，然后我们再修这个背光的。估计没有，基本上解锁的时候都会正常的都会出来声音。没有，要拆这里，要测喇叭，先看看它的通路有没有出问题啊。这个声音呢，我们先放一边，我们先把这个背光的这个捋一捋啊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不是说去换电感、换2极管、换灯控这些，不是这么整的啊。我们现在要拿数据，开始，红笔放在电感上面，黑笔放在2极管输出上面呀，短路，直接导通。那这样子肯定灯不亮啊，100%灯不亮。好了，那基本上这个问题基本上也已经锁定了，线飞错了啊，导致2极管在上面只是一个摆设，直接导通了。然后它飞了2根，我先慢慢的把它分开。大概我现在能这么捋，电感到2极管的电是到这里，然后呢2极管出来的是到这里，但是它把这里短了是什么意思？然后他又把这里接了，难怪了。然后他又把这个下面这个短在这里啊，这下面又短在这里。我们就算不要2极管，我们再测一下，它肯定还是对通的，真的就是在这里问题啊，这里板层烧了剩下的一点点残渣导致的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把它挪开，挪开之后2极管不需要更换啊，再把它原来2极管往上装，横杠端是输出端，那我们就是要这么斜过来，因为它板层坏了，我们肯定不会跟他们一样去飞向啊，不需要飞，往上放，那这一个点不需要。好 ，OK， 接着再来啊，接着再来。好，2极管的组织来了，温度
高的时候很低，降温之后就会到达100多，那这个时候这个机器 OK 了啊。但是这个时候我们不会去上电，不会去试，因为它的电容没有了。电容跟它装一个，电容不装，一开始它那个二极管不工作的时候不影响。如果等一下我们修好能工作的时候没有电容，等一下烧了灯控再换灯控就有点浪费时间了，所以我现在要把它装一个上去，再测一趟，安全起见，正常。是换屏导致的啊，屏幕是新的，我看到有盖章。这个时候我不上电池啊，我怕有其他情况，我直接上电。上电看着表，如果它有大电流冒烟，直接抠掉，按开机键。如果闪烁要换电感，不闪烁就 OK 了。然后呢，还是不亮啊，还是不亮，还是不亮。这个时候不用急啊，不用急。我估计它现在已经工作了，然后估计是没到屏上啊。所以怎么测呢？非常简单，一定要在开机的瞬间去测。好，4.3，我按下开机键，没升压，没升压。这个时候大家捋一捋，接下来你们要换什么？换电感肯定是不对的，如果电感有问题，它也会有升压。然后换二极管也不对，因为二极管我们的组织测出来100%是 OK 的。正向导通我们刚才测过了，我们再测一次。正向导通，反向截止，对的，这是100%对的。然后呢，只有灯控。哎呀，这个机器哦，灯控估计也是挂了，完了，我都忘记这个型号了。这个灯控，但是这灯控还好啊，这个灯控还好啊，底角都装好了。那我再跟它装上。然后刚才我有提到，但是它如果不到屏幕上，它也应该升压的啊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没有回路的参与，它是不工作，所以这个时候不能整错了。好了 ，OK， 也算是我们一个小失误啊。我刚才还特地把这个二极管从这一点挪开，然后这个是到达屏幕的正啊，没有到达屏幕上，回路应该没有参与，回路没有参与，那灯估计它这一款因为回路比较多就不亮，我们就原谅它。再测一次，好了，我把通路上本应该有一个保护电感给整忘记了啊，这有点好玩了，这有点好玩了。好了，现在还是不亮，给我拿个灯控吧。我再看一下有没有升压，然后让他们找一个灯控给我们，然后我们马上开始更换。好，还是不升啊，还是不升。那这个时候只能更换灯控啊。型号上面看不到了。我们群里有，但是我忘记了。